大多数人的念旧只是舍不得过去的那个自己，旧衣服里住着旧时光，新衣服里藏着新欢喜。18岁的天空不一定比20岁的你更晴朗，满身华服也不一定比一件白衬衫更深情。四季滚滚而来，秋天的心事不必留到冬天，就让它消散在秋风里，因为冬天还有冬天的秘密等着你。